滚滚大小船塞满港口，要来随行高雄林园凤云宫妈祖海巡。四年一次的妈祖海巡，尽管下雨，参与信众还是相当热情。2013年更被登录为高雄市无形文化资产，今年首度要把高雄特色推广出去。并不会经过这个高雄港，那市长非常重视，所以这一科特别安排了一个邀请妈祖到高雄港来住驾。我是妈祖很难得的一个盛会，阿宝平安啊，我们大家都很热情参与啊。4月30号起航后，今年会在高雄博尔多停留一天，由高雄市长陈其迈亲自接驾，让民众感受海巡妈的魅力。这次也首次和旅行社合作，推出搭台华轮海上巡香，陪妈祖会香，限量700个名额，已经接近完售。当你坐在船上那种感觉去体验鲜明，那种可能以前筚路蓝缕这样子坐着船，以前的船比较小嘛。这样，所以有一种是那种体会的行程。高雄凤云宫这头庙方也准备好妈祖巡航的旗子和配备，首都将传统信仰结合新创意，把妈祖文化与观光产业结合，推广高雄软实力。环宇新闻林维凯、李问玉、黄韵竹，高雄报道。